英文也好，中文也好，都是从人的角度来看的。从人的角度，神有个创世纪；从人的角度，人需要出埃及；从人的角度，我们需要成为立位人，服侍神；从人的角度，我们需要编组成军，为主来征战；从人的角度，我们需要不断的重复成长，把神的见证啊活出来。但是啊，写圣经的摩西，他是从神的角度写的。所以啊，真正这五卷书的名字，创世纪不叫创世纪，叫开始，叫起初或者开始。In beginning， 这 in beginning 就是啊，创世纪摩西所用的名字，我们把它改成 Genesis， 懂我这句话吗？然后第二个出埃及记，就我们讲是 Exodus， 摩西给他起的名字叫做 Names， 叫做诸名字。开始是起初，然后是诸名字，然后是怎样呢？神呼召，他来呼召， He called， 他呼召。然后呢，我们这帮人经过神的呼召啊，就进到旷野去了，所以 in wilderness， 所以民数记希伯来文的名字不是叫民数记，是叫 in wilderness。 最后一个 Deuteronomy 就是生命记，生命就是我再把它重复一遍啊，那个希伯来文摩西写圣经的时候给他起的名字是 words， 就是啊多面的话。我快快念一下啊，我觉得还是应该把这些告诉你。为什么呢？你要注意啊，所有人读经都是根据人的需要，可是神对人说话永远是根据于神的需要。人老来问神怎么帮我，神永远要见证我怎么让我所造的人和我一致，成为我的见证。阿们吧。所以我现在这样读一下创世纪，就是摩西给他起的名字，就希伯来文的名称，就是摩西写创世纪，他没有写 Genesis， 他写 in beginning 啊，这个希伯来文的名称 beginning， in beginning 啊，说出什么呢？说出所有的一切从神那里说都是神开始的。你如果能领会这句话，对你的一生非常有帮助。人喜欢我要什么，神老说我神要什么。人喜欢说神啊，你可以给我什么，神愿意，神也乐意给你所需的要求，所需要的一切。但是神一直会说这个话，我是源头。你要记住，所有一切积极健康的事物都是从我神开始的。所以啊，说出神创造的开始，神救赎的开始，说出什么呢？人在神的许可里文化的开始，说出啊神人与神同行的开始。如果你看啊，创造的开始就是神创造了我们，救赎的开始就是亚当堕落了，文化的开始就是啊他们就生养下去了，以诺他们不是一直就生养下去了，地上就有两条线了，一条是连于神的，一条是在人里面的，文化的开始。还有呢，说出啊人与神同行的开始，就是神得着了以诺，是不是叫以诺？以诺与神同行，对不对呢？然后挪亚与神同工，然后神呼召亚伯罕来，亚伯拉罕也来与他同行。审判的开始就是挪亚，神的审判在永远有一个审判，对不对呢？但是在时间里神也有一个审判，这个审判
提醒我们要预备那个神永远的审判。所以有一天挪亚预备了方舟，然后怎样呢？洪水来了，然后神救恩的开始，神让挪亚出来，还是拯救了人的鱼类，把人救出来。然后神呼召的开始就是亚伯拉罕、以撒，然后神国度的开始就是以色列，然后神见证的开始就是以色列七十个人，他就用了以色列七十个魂，中文的翻译啊，以色列七十个人，对不起，讲到还是累啊，我试试看啊，我再讲慢一点可以吗？我再讲慢一点，我试试看，不用灵，不用灵不累，不用灵啊，你们恐怕没膏油，所以你们自己要住在膏油里，让主来膏你。也用灵啊，用灵太累啊，到末了啊，这个以色列七十个魂，它就成为一个团体了，就是主的见证开始。然后什么叫出埃及记呢？神开始一切以后啊，他是为着他的一个见证 ，the names， name 就是一个见证，懂不懂？美国是一个名字，它是一个见证。对，美国有大的家族，洛克菲勒家族 ，I'm of Rockefeller family， 它是一个见证。中国是一个名字，中国也是一个见证。所以中国就说了，我们是皇帝的子孙，名字是连于见证的，懂不懂？就是我的兄弟很多，我的兄弟会喜欢讲我们朱家，其实姓朱不光彩吗？朱元璋那个出生的子孙有什么好，对不对？但是他是个见证，名字是连于见证。所以你要注意啊，创世纪告诉我们神是怎样一位神，他是在一切的事上开始的一位神，是他创造你，是他安排环境，是他叫你相信他，是他叫你得着他，是他叫你爱他，是他叫你跟随他，是他叫你奉献给他，是他叫你享受救恩，是他叫你经历他的大能，也是这位神叫你一生啊有一种说不出来的平安、喜乐和满足，都是他开始。为什么他开始呢？他开始这一切啊，又不是为着你，而是为着他自己的见证，懂吗？所以啊，起初以后就有诸名字，圣经的第一卷叫做起初，第二卷就叫做诸名字 the names 啊，名字 names， 说出什么呢？神对自己和他见证的坚持，他很坚持我的名字，这是我的见证啊。他一再地说我是耶和华你们的神，也称神的子民为以色列人，又在以色列人当中啊产生了支派和家族，各有他们的名字。所以你要注意哦，名字就代表一个见证。所以在新耶路撒冷十二个珍珠的门上还是有以色列十二个支派的名字。第三卷书呢叫做利未记，意思就是他呼召。我说你懂不懂啊？前面一个说到神是谁，神是一切的起初，是一切。然后第二个，神要什么？神要得着一个见证，要我们和他一同来成为神的见证。这个见证怎么产生呢？就产生了第一个啊，他呼召我们，这就是啊我们所说的利未记。利未记呼召我们做什么呢？呼召我们叫我们呢成为一般侍奉他的人。然后这样呢，第二个
他呼召我们以后，就带我们进到旷野。你知不知道，人给你传福音的时候，很少告诉你，你这一生啊，就是旷野的一生。他呼召你，叫你到旷野里去。你有没有注意，美国是繁华的，美国是繁华的，但是我们基督徒却是在旷野里的。这个基督徒最奇妙的，就是你很难认识，你和世界上所有人都不一样。世界上的人可以得一个前途，可以得一个事业，可以发一些钱财，然后可以有一个好的安稳的生活。跟随主的人呢，你有没有注意啊？神呼召你，你这个小家伙小朋友啊，我告诉你啊，你们很小时候就愿意告诉你，耶稣是信不得的，很倒霉你们信了，信了以后你就知道了，感谢主，我已经信了耶稣了，信了耶稣反悔没用的，因为神赖皮不走，住在你里面就是住进来了。有一天你说，神啊，我信耶稣信错了，我若不信你，我人过得多舒服啊！现在我信了你，你看一大堆的麻烦因着我信耶稣就进来了。但是你也知道，信耶稣以后也有许多的喜乐，许多的平安。信了耶稣，耶稣是信不得的。信了耶稣以后啊，千万不能爱他，耶稣是爱不得的。爱了耶稣你会讲错了错了错了，但是那你不爱，不不不，还是爱的好。懂我这句话吗？为什么呢？因为一个信耶稣爱耶稣的人，他的生活呀就成为一个旷野的生活。你知不知道，所有的大的建筑都不在旷野，所有奢侈的享受都不在旷野，所以人生的快乐都不在旷野。在旷野有生存，在旷野有挣扎，在旷野有征战，但是在旷野啊，没有太多人以为好的东西。我也告诉你哦，神呼召我们，就把我们带到旷野去了。你今天在哪儿呢？你如果在旷野，神祝福你；你如果还是在世中，人的中间，世界的中间，你知道，你就离开了神救你的原意了。神拯救你，然后呢，神要你做他的见证。第一个，他呼召你；第二个，他把你带到啊旷野里去。就在旷野里啊，他出了生命记，这个摩西给他起的名字 words， 诸面的话，多面的话。换句话说，这是最美的。我也告诉你啊，我信主60年了，60年，现在60年还多一点，60年多一点，这爱主也60年了。这60年的时间，我有主的护照，我也过了旷野的生活，但是最宝贝的，就在60年里面，主跟我讲了好多好多他心头的话。你知道我和你们有什么不同吗？你说第一个不同，你年纪大，对不对？像你们都是我孙女的年纪，是不是这样？这是当然，我的孙子小了，因为我结婚的晚。如果我结婚早，像中国的18岁就的话结婚的话，现在我是曾祖父了，对不对？中国不是早期，现在没有了。你们的父母辈都是18岁、20岁结婚，因为那时候没事干嘛，那没有什么学校，大学没开嘛，也没什么，就结婚了算了。但是这是人生的路就这样，所以你父母看见你们小孩没结婚，急死了。你还不结婚？我18岁结婚了，你26了还不嫁人？
你就跟他讲，你十八岁没事干，不结婚干什么？我二十六岁博士还没有读到，我还在读书，你知不知道？他不一样的嘛。但是无论如何啊，这六十年，你问我做对你和我什么不同？我说我年纪比你们大，这是第一个。我爱主可能比你们多一点，阿门吧。我奉献可能比你们绝对一点，阿门吧。这个咱们也不要赖皮啊，你们大概比不过我。我好像很少会考虑我只有考虑到神主怜悯，我也只有考虑到你们。想到弟兄姊妹，我都会告诉主，主啊，无论你给我多少生，你还叫我活多少年，我愿意每一年都是为着弟兄和姊妹们的益处。最大是什么？最大就是啊，这六十年主都要说了多少的话，重复了再重复，重复了再重复。所以你没注意啊，圣经是很有意思的。它第一个单元就是创出立民生，可是你要注意啊，人所加进，这都是人加进去的。人所加进去是从人来开始，人来看神创造，人来看人出埃及了，人来看人神要成为，神要得做立位人了，懂不懂？从神那里来看，第一个我是开始，第二个我是名字，第三个我呼召，第四个我规划你的一生，就是旷野的一生，第五个我要一生来与你说话，说了再说，说了再说，好叫你啊有我的构成，好叫我和你能够完全是一致。阿门不阿门呢？讲到第一篇意象的初阶，这个所谓的意象，意象什么？意象就是个 vision， vision 就是看见。你不是现在看见有些眼镜店吗？眼镜店名字就叫 Vision， 这有很有名的一个连锁，全国都有的一个眼镜店，名字就叫 Vision， 意思就是看见啊。Vision 的意思就是看见，意象的意思就是看见啊。希伯来文是 Mari， 希腊文是 Horoma， 英文就是 Vision。这个看见很有意思啊，这个 Vision 这个多大的 Vision 算 Vision？我也告诉你啊，第一个信耶稣就是个 vision， 没有一个人信耶稣是给人说服了信的，没有一个。你们哪一个人可以告诉我，有一天人跟我讲讲讲了六个小时以后，终于我受不了了，我就接受了我还不信。每一个人信耶稣都是啊看见那个东西，有时候这个看见你知道，有时候这看见你不知道，你并不知道你看见，事实上你看见。所以信耶稣啊是一个 vision， 我看见了我的罪，我看见了神爱我，我看见了有神，我看见神乐意借着耶稣基督给我有拯救，所以啊我接受了主耶稣做我的救主，阿们吧。这个就是个 vision， 这看见叫一个没有信主的人爱主。但是你如果住在这个 vision 里面加深的话呢，就叫一个爱，一个信主的人呢变成爱主了，懂我这句话吗？我不仅信主我还爱主。我对你们哥伦布啊做一个很特别的感觉啊，你们什么都好，就是对你们的父母传福音不好，懂我这句话吗？我跟你讲，你要让克利夫兰夸夸口，虽然他们不会像你们这样抢前排，搞不过你们，而且郝蒙呢好像也没那个个性。我看你们一个特点啊，你们一个特点是不是你们大概都有意向，所以信主了，也有意向就爱主。哥伦布的青年人很爱主，这是叫人感谢主。哎，小姊妹爱主，你们小弟兄波罗头爱不爱主？这个爱主他也是个启示。
你们在这点都非常好，就是对你的父母传福音不好。我告诉你啊，克利夫兰德真好。我到北京，哎呀，克利夫兰德父母们不是父母，父母们。我到上海，克利夫兰德姊妹的父母们。今天一个教会，一个地方教会被主兴起来，主要就是靠着，我这话不是对不对？那个最主要的家，就是一个圣徒，我不知道是弟兄还是姊妹，他的父母，是因为有那个父母，那个家，那个教会啊，见证就出来了。我还没有见过一个克伦巴斯的父母，你麻烦不麻烦？我到北京找，找不到；我到上海找，找不到；我到别的地方找，也找不到。我看见很多克利夫兰圣徒的父母，我见不到哥伦布圣徒的父母。你要注意哦，所以你们要建立新的家风了啊！每个人回去都要打电话给父母，爸爸妈妈，我爱你。然后告诉他，你知道为什么我要讲我爱你吗？因为主耶稣叫我讲的。所以啊，你要信耶稣。我都是讲真的哦，我都是讲真的哦。父母愿意听见儿女说我爱你，儿女很吝啬很自私，不肯讲我爱你。如果儿女常跟父母讲我爱你，父母会信主，会信主，因为他感觉你的改变，感觉这个儿女啊在改变，也不是秦始皇了，也不是武则天了，是好儿子好女儿了。感谢赞美主啊，这个也是一个意象。然后这个爱主以后，爱主的经纶以后啊，这个意象的实化呀，就叫你成为一个奉献给主的人。什么叫奉献呢？奉献就是主权的转换，懂不懂？我本来我做主，现在神做主。本来我决定我的一生，现在神来决定我的一生。这个就叫做奉献，我把自己奉献给主。这个意象先叫你信主，这个意象就能叫你爱主，这个意象末了能叫你啊把自己完全奉献给主。末了呢，这个看见呢，他就有一个活出，叫一个奉献归主的人呢，能与神的心意一致。我们和神呢那个奉献的结果有个活出，就是一个这看见的活出啊，是叫一个奉献归主的人和神的心意一致。神要什么，我也要什么。我所要的就是神所要的，我喜爱的就是神所喜爱的。阿们吧。然后呢，这个看见啊，我们一同读吧，第五个点啊，这看见。是累积的成长的，懂不懂？不是一次的看见，看见了再看见，再看见再看见，然后成长了。开始的看见是有限的，看见越来越多了，然后是扩大的，看见越来越大了，然后看见呢越来越高了。所以当我说我有意象，你也说你有意象，我们是不一样的。意象是同一个意象，但是同一个意象里那个享受度、取用度，懂不懂？它是不一样的。因为你有没有注意这个意象怎么来呢？一个意象是叫你信主的，这个意象叫你爱主，这个意象叫你奉献，这个意象叫你和神一致。就是在这样的时候，你还看见啊，主，你给我看见的更多，给我看见的更高，阿们吧，给我看见的更丰富。我们刚刚说到这意象在一个跟随主的人身上分作三个阶段，加几句话就可以。第一个阶段什么呢？都是听到听来的。第二个阶段都是受苦苦出来的。第三个阶段都是与主面对面而产生的。因为看见就带进意象了，看这个大的看见。我回来跟你们说哈，弟兄们呐，你们第一步都是听的，阿们吧，就好好听吧，听得越多越好。
好好享受吧，享受的越多越好，要拿来用还早得很，懂吗？这才是第一个阶段。可是你要注意啊，你要注意啊，它都是相对的，不是绝对的。所以啊，你不能把它这样啊，就是第一个阶段，第二个阶段，第三个阶段，不是的啊。当你在第一个阶段的时候，我这样画好了，它就开始又是第一个阶段，第二个阶段，第三个阶段。第一个阶段里有第二个阶段，第三个阶段里，有第二个阶段。我刚刚怎么讲？我讲不清楚。第一个阶段里有第二个阶段，第二个阶段里有第三个阶段，懂了？然后你再往上走，这一生大概都这样。所以你永远觉得我了解一点，懂不懂？但是它不是一个，在我们基督徒身上，它不是个 clear cut。神讲现在第一阶段 ，now ready 第二阶段 ，now is the third stage。它不是这样的，它是第一个阶段里摸着一点第二个阶段，第二个阶段里摸着一点第三个阶段，第三个阶段里还有一些第一个阶段，懂这话吗？可是呢，你还必须认识啊，它有第一、第二、第三。贵阁下现在何处呢？都在第一个阶段，从容大概已经有这么多了。那个要结婚那个小家伙啊，这么多，那刚刚得救那个，这么多，我呢大概有这么多。对不起，你原谅我夸口啊，也许太多了，有这么多。但是无论如何，我有这些，懂这句话吗？所有属灵的事都不是听来的。所有的事，属灵的事，都是构成出来的。但是没有听来，就不可能有构成出来。